这个月2日，伫这个小琉球附近海域这个执行勤务，这个唱水舰呢，因为风影伤大，致使6个官兵呢跋落海，有3个官兵被救起来，抑过有3人失踪，等人来解救。昨海军证实讲，佫找到一件红色有冠风的救生衣，初步判定这是海虎尖舰团体的装备，抑过无找到人。落落海官兵的这个亲戚朋友，伊嘛希望讲会使找到人，持续伫这个网络抛出文章啊。 拜托讲民间的力量做伙找人，啊，小琉球大小只船只拢全员出动。我们从我的左前方哦，稍微瞭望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海上有任何的漂浮物，麻烦一下。右舷的部分我来看了。 观光船顶高速村人员一直咧上，甲板毛人员斗相共咧吹。茫茫大海内底，伊要吹是海虎尖舰载落海内底失踪的3兄弟。在事件发生以后，我们立刻就已经通令我们所属的所有船员，在载客航行期间，请加强瞭望。根据海军上新找找消息，昨日晡暝晚2点，伫咧小琉球南方海域，搁一摆找到一领海虎尖舰红色冠风的救生衣，亲戚朋友无放弃任何希望和机会。 亲友请小琉球民众和船头家协助找找载落水内底的人，因为有人乒乓着，甚至去求神拜佛，问到3个官兵真有可能就伫咧海珠口港口附近的礁墘。消息是一喙传一齿，那观光船和渔船啊，都和唱水比的高天，嘛带游客加入找找行动。海之口主要是位于我们小琉球的南端，它常常会有强流的出现，沿岸都是礁石，深度大约落在8到15米左右。有空翕机的民众主动到山港找人，3个官兵在咧海内底，到即摆已经超过1礼拜，人到底伫咧倒位？亲友用真侪种方式发动民间力量，就是希望会当赶紧将3个人带上海。拜托大家了，还有老公该回来了，外面很冷，回家吧。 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